女孩差点一箭射死千亿霸总，没想到竟然被霸总一眼看上。可霸总却囚禁她父亲作为威胁，要求女孩服从自己的一切命令。霸总之所以如此嚣张强势，跟他悲惨的童年脱不了关系。在大山十岁那年，母亲狠心抛下父亲和兄妹俩，要改嫁给当地一个百亿富豪。大山父亲苦苦哀求母亲留下，却被赶来的富豪一巴掌扇倒在地。大山眼睁睁看着父亲受尽屈辱，无情的母亲就这样跟富豪离开了，连看都不看一眼哭泣的大山。 不久后的某一天，大山放学回家，却看到了终身难忘的一幕：父亲受不了母亲的背叛，竟然选择了上吊自杀。父亲临死前，手里还紧紧握着一张照片，照片上的两人正是他的母亲和富豪。母亲挺着肚子，满脸笑容。可这对大山来说却是很讽刺，因为母亲从没对他和妹妹露过笑脸。父亲的死让他恨透了母亲，发誓要让母亲一辈子都笑不出来。大山当晚就跑去找富豪，趁其不备一刀捅死对方。正是因为富豪的死， 让这对母子成为了仇人。母亲甚至诅咒大山一辈子都没人疼没人爱。多年以后，大山远离他乡打拼，凭借着他的霸道和狠劲，年纪轻轻就成为了千亿霸总。如今归来只为了找母亲复仇。可单身多年的霸总刚回到家乡，巡视领地，没想到遇见女孩安雅。从此开展了一场旷世孽缘。通过调查得知，安雅竟然是母亲心腹手下的养女，而且她很快就要结婚了，这让大山萌生了扭曲的占有欲。可意外却发生了，大山突然接到手下的电话，让他来一趟他母亲的 豪宅，因为他妹妹来这里要见一个人。大山顿时感到不妙，妹妹美娜从小到大性格比较懦弱，生怕他会遇到什么危险。可大山不知道的是，他妹妹要见的人竟是安雅的未婚夫老金，他们正在举行订婚仪式。此刻的老金倍感幸福，可他突然收到美娜的短信，脸色顿时就不太好了。他借口朋友车祸被送进了医院，连忙跑出了门口找美娜。老金怎么都没想到，对方竟然会赖上自己，两人明明已经分手了，他不允许美娜的出现， 毁了自己和安雅的婚事，开口让美娜立即滚蛋。可得知对方怀孕的消息，老金真的被吓得不轻。他立即从钱包里掏出100块，命令美娜去医院将孩子打掉。此刻的美娜心都碎了一地。 而与此同时，由于老金的突然离开，安雅的订婚仪式才完成了一半。可他相信和老金这段姻缘是命中注定，于是独自来到院子里，将订婚的象征饰品挂在香树上。可就在这时，大山刚好赶了过来，安雅看到对方的身影，顿时害怕不已。她冒着大雨躲在一旁，却不小心踩到树枝，惊动了大山。看到惊心打扮的安雅，大山有种莫名的感觉。他缓缓靠了上去，强势又霸道的告诉安雅：“你很快就属于我的。” 这句话却激怒了安雅，她抬手一巴掌扇了上去，却被大山一手拦住了。可绑在安雅手心，象征姻缘的不知名物体，在雨水的冲刷下，竟流到了大山手上。安雅连忙挣脱大山的手，转身跑回了屋里。可她不知道的是，两人命中注定有一段孽缘。 也就在这时，大山接到了手下的电话，却被告知妹妹在门外的马路边上。可就在大山刚走出来，就看见了转角处的美娜。此刻的美娜慌了，没想到大哥会出现在这里，她本能的往后退了几步，可意外再次发生，一辆汽车急速驶来，撞向了美娜。